为什么朝鲜的最高领导人一直都是金家呢？提起朝鲜，许多人都会有这样的疑问。对此，或许只要了解了朝鲜的历史，便会发出同样的感慨：时也，命也，运也。朝鲜半岛作为东北亚地区的前沿地带，自近代以来便一直都是兵家必争之地。因此，朝鲜的政治格局往往都会受到域外大国左右，成为大国竞争的筹码。而金日成的上台就是在这样的时代背景之下产生的。从日本帝国主义投降到朝鲜民主主义人民共和国成立的3年时间里，如果非要排资论辈，比金日成更有资格成为领袖的人大有人在。彼时，朝鲜国内主要分为4股势力，分别为长期活跃在敌战区的本土派，曾在苏联境内学习的苏联派，以及在延安学习并在中国境内参加抗日战争的延安派，最后才是以金日成为代表的东北朝鲜抗日武装组成的游击队派。一直以来，延安派与游击队派被认为是朝鲜抗日战争中取得功劳最大的2个派别，甚至客观来讲，前者的功劳可能还要更多。然而，想要成为一国的领袖，光讨论功劳是不够的，还必须要合适。尤其当时的朝鲜，南边是被美国扶持的韩国，东北方向上是强大的苏联，因此无论如何，这个新成立的国家领袖都必须不能带有强烈的个人情绪色彩。于是，略显中庸的金日成便成为了朝鲜执政者的最佳人选。不过，虽然金日成由于天时地利的原因成为了朝鲜的执政者，但他的权力却并不稳固。简单来讲，就是政府里能说话的人太多，难免会有杂音。于是，为了巩固朝鲜的政局，金日成展开了一场长达46年的斗争。最终，在金日成的努力之下，朝鲜政坛实现了稳定。国内的现实问题解决之后，金日成又将目光转向了更为基础也更为重要的思想领域。1965年4月，在出访印度尼西亚之际，金日成首次提出了思想上的主体、政治上的自主、经济上的自立、国防上的自主的主体思想体系。主体思想体系的出现，使得金日成拥有了把握思想的武器。随即，朝鲜国内相继出版了关于金日成革命事迹以及思想阐述的图书。1972年12月，朝鲜民主主义人民共和国社会主义宪法出台，金日成当选为朝鲜国家主席。如果说金日成成为朝鲜的领袖是受到时代背景的影响，那么金正日接替父亲就是命中注定会发生的事情。从20世纪60年代初期开始，金正日就逐渐参与到了辅佐父亲金日成的工作当中。而在这一阶段，他的主要工作内容就是帮助父亲牢固确立金日成的领袖唯一思想体系。而毫无疑问，这份工作金正日做得非常符合父亲的心意。1972年10月，在朝鲜劳动党中央委员会5届5中全会上，金正日当选为党中央委员，正式开始进入朝鲜党中央。值得一提的是，在这个时候，大家称呼金正日就已经不是同志或者委员之类的，而是亲爱的领导者。这一称谓最早是文艺工作者们带头叫起的，旨在赞扬金正日在思想文化上取得的伟大成绩。后来被一些干部学了过去，并逐渐成为一种正式称呼。而更加有趣的是，对于这一明显越矩的称谓，金日成并没有做出任何反对意见。1971年6月，在一次会议上，金日成突然表示，我们的革命事业还没有完成，革命在继续，人却在一代接一代的不断更替。只有新的一代人继续进行革命，才能接革命的班，完成我们神圣的事业。显然，在这句话的背后是有深意的。于是，在金日成的号召之下，在朝鲜内部呼吁金正日接班的声音越来越多，尤其是一些早年跟随金日成抗日的革命老伙计，更是毫不掩饰的在各种公开场合赞扬金正日，屡屡不顾金日成不满，当众提议要把金正日拥戴为主体革命事业的接班人。例如，在1974年2月的朝鲜劳动党第5届中央委员会第8次全体会议上，朝鲜抗日战士吴镇宇就不顾场合的站起身，无礼高声呼吁要把金正日推选为政治委员会委员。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金正日能够走入朝鲜权力中枢，显然就是情理之中的事情。1980年10月，金正日正式被朝鲜官方承认为金日成的接班人，并亮相于国际舞台。为了这里实现权力交接，金日成在执政的最后10年里，一直在为儿子培养新的班底。进入20世纪最后一个10年，在全世界的震惊下，那个空前强大的苏联轰然倒塌。针对这一情况，金日成果断提前开始过渡权力，把军队的指挥权逐渐交付到金正日的手上。因此，在1994年7月金日成去世之前，金正日已经成为了朝鲜事实上的最高领导人，后面的接班也就是走个形式罢了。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一定是金正日呢？
在西方学术界，由于资料的稀缺以及意识形态的不同，往往会将其归纳总结为朝鲜第一代领导人金日成的私心，但这样的观点显然是有着偏颇的。事实上，如果从朝鲜国内形势来看，金正日就算抛开与金日成的特殊关系，也是接班人的最佳人选。例如，在经济方面，很多人会因为朝鲜在90年代后的衰落，误以为金正日在经济方面并没有太突出的建树。但根据朝鲜官方的资料来看，金日成时期朝鲜70年代的繁荣局面，其背后的领导者正是金正日。换句话来说，在某种程度上，就是因为金正日在经济方面的突出成绩，才使其得到了金日成的认可，在后来被提拔为接班人的人选。此外，朝鲜是一个小国，且处于东北亚大国竞争的前沿，这使得其想要保持国家的独立自主性，首先必须要实现内部声音的统一，否则就会像南边的邻居那样，成为大国的海外军事基地。事实上，在90年代初，苏联解体之后，关于朝鲜即将崩溃的论调就一直层出不穷。在这样的时代背景之下，朝鲜能够安然无恙地走到今天，金正日的接班是起到关键作用的了。